你啊，这讲真比划，我能吓哭你！呸！咋的了？咋的了？你人呢？来哟，啊！天太热，洗洗澡。哎呀，太丢人了，太丢人了！咦，我就知道，不是你有点飘了吧？这啥呀？这是。兄弟们啊，不吃好的，不吃贵的，咱今天整俩嘎嘣脆的啊！出来！哎，来了啊！不，你啥意思啊？你看见这些没？来，给个近镜头。同志，人呢？啊，玩累了就直接睡觉。哎，首先看评啊，哈哈哈！哎呀，下蛋了啊，下蛋了！我说，来打我来，看我造！哎呦是吧？哇你不信，咱们再试一个。哇！那么的玩，滚出去！哎呀，哎，你看，哎，我笑着玩，你闭嘴！哇！